哎，Hello，我来了，我刚才被落到了，因为，我刚才就回来的时候吃了点东西，然后就被落到了。我拿了七个奖，什么意思？什么意思？啊？我都不知道我拿了什么奖，真假的？等下，年终奖已经发了，我怎么不知道我拿了什么奖？什么时候跟我说的？我怎么不知道在哪里？等下。没人跟我说我拿了七个奖，什么时候发的奖？快快快快！我拿了什么奖？在哪？太牛了！真的吗？刚刚我怎么不哪儿看的？我都没有看到公演。给我们看看，在哪儿发的？你怎么知道？在剧场，不是公演啊，不是公演，结束后发的，就是你们是能看到，好惨哦！我居然我都帮我拿了。场下发，真的呀？润拿了还是奶盖拿了？我拿最多的，真的假的？谁是奶盖？奶盖在哪里？哦，等一下，刚才那个弹幕是奶盖啊？真假的？我以为是粉丝。你为什么要用别人的？你为什么要用？就是不用你自己的名字，我就说你帮我拿了，我说这个粉丝还帮我，他最后我发给你了，我还想说这个粉丝怎么还发给我了？我在想是发我哪儿？是发我超话呢，还是发我就发我私信？我寻思着我这个就是微博也没有开私信，我就说我当时这个粉丝讲话还蛮跳跃的啊，竟然还敢就是直接那个啥，哦原来我完全不知道是哪个，我的天，笑死了！我就说帮我拿了哦，你帮我拿了，你能不能下次自我介绍说我是奶盖，行吗？好吗？Big 蛋，还有奖金，多少钱？好幸福。等一下，我要先看看，什么意思？真的呀，拿了最多的奖呀，有点小开心哦。我看看有没有喜欢的奖，哪个是奶盖？奶盖不在了哦，奶盖你还在吗？好，让我先去看看，真是很不容易的一件事。去哪里看？去，我知道，一般的话就是去我的超话。哎，我超话为什么会有？是线下的，不对，是我微信。看我这个 iPad 能不能登？哦。登了，登了。奶盖说："我杀疯了我。"他说："杀疯了你。”他给我发的，看看，笑死了。来，恭喜。OK，让我们来先看看。哎呀，人家说我杀疯了，封杀了，杀疯了。是的，让我们来看看。谢谢你啊，真好。行，你看嘛。他说。不能看这边，因为这边是我的那个，哎，你们看不到，算了，他还打错字，我先看看有什么奖啊，哦。接下来颁奖时刻，让同学来看看。第一个奖状是，恭喜 Z 队的成员唐丽佳，恭喜你获得剧场 MV 公演 MVP。耶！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，很开心拿到这个奖，非常感谢，谢谢，谢谢。好，第二个奖状 GZ48，你们有看到我的奖状吗？第二个奖 GZ48，Team Z 成员唐丽佳，恭喜你荣获最佳舞台表现奖，声乐的部分。哦，谢谢谢谢谢谢老师，谢谢大家，谢谢爱我的朋友，谢谢周总，各种谢，好开心啊。哎呀，不见了，重来。
那个年末就是拿奖的样子。第三个奖，恭喜 GNZ48 Team Z 唐丽佳成员最佳人气奖哦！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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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感谢，非常好。然后谢谢大家，这个要多亏了大家喜欢我的人。第几个了？第四个奖哦！恭喜 Team Z 的唐丽佳成员获得 B50 金曲优秀奖哦！耶耶耶耶！谢谢谢谢，也是谢谢大家。对。让我有那么多机会在舞台上闪耀，对，散发自己的光芒。哎，看完了，第几个奖不知道，第 N 个奖，恭喜 Z 队的唐丽佳口袋人四八人气奖，哦耶，谢谢。来看看是什么。还有这个。恭喜 Team Z 的唐丽佳最佳舞台表现奖舞蹈部分哦耶，很好很好耶，谢谢大家，谢谢谢谢各大老师，还有队友，还有我的粉丝们，但是最重要还是要谢谢我自己。对，就是进步了，对，就是舞蹈部分和唱歌部分都有，很开心。最佳舞台表现，哎，我想问一下，最佳舞台表现奖有几个人啊？想听听呢。嘿嘿，好想看看大家的东西哦，好想看看大家的奖。第奖状，第不知道 ，GNZ48 Z 成员唐丽佳获得最佳线下人气奖哦，线下还有人气奖。哦，谢谢，辛苦了，开心哇哦，然后就没了，这就是我们今年的奖励，就是这些奖励，跟去年还不一样。我们去年就是有不同的奖，就是那种，你知道我还那时候还记得一个斜杠奖，我那时候还问斜杠奖是个什么东西，对吧？就是钱到位了吗？钱在哪？在我红包里面，来看。然后给我发，待会给他发个语音。你快给我看看里面有多少钱，主要是这个，对。你就是一个一个给我打过来，就是给我看看先有没有发钱了。这主要是要了解一下，就是知道自己得奖，还有就是那个也不是，主要是这个，主要是我知道会有，就是会有钱拿，然后我都想，万一他只有500就很亏，我就白高兴那么久，就至少要有一个1000块钱、2000块钱这样子，2000块钱肯定是不可能的，对，看看多少，他没回我，给他，还不回我。属实有点慢哈，你不知道我在这边很辛苦的吗？孤苦伶仃的，而且，我好着急，我真的好着急，还没回我，不可能，怎么可能那么点？电视声有点大，好，把它调小一点。不是这个遥控器，好，就这个吧。还没回我，没关系没关系，我们慢慢等，这个就是幸福的等待，就是一种等待，这是幸福的，所以谢谢乌拉拉的权杖，谢谢谢谢谢谢，真的往年都没那么多，其实谢谢 Nature2022 的权杖，谢谢。哎呀，真可惜啊，就是说我因为我不在广州嘛，我很就是很难过，我就想很想回去。哎，真可惜，今天我怎么不在台上领奖呢？谢谢叶蝶。对，这是我最难过，没给我发，不知道。我还有 MVP 节目，对，我知道，就是刚刚他们给我发了微信。
我今天的妆容吗？你看我今天的妆容是不是跟我以往不一样？因为我今天就是化的不一样。谢谢百战先登叶文谦的皇冠，谢谢。没戴美瞳，我今天没戴美瞳，这就是我的眼睛，我自己的瞳孔，就是你看，它就是这样的，我没有戴。谢谢小西呱呱呱的皇冠，对，今天很清透，谢谢。因为就是怎么说，这个眼妆主要是想要清透妆容，首先你的眉毛不能太浓，因为我今天换了一个染眉膏。然后你的眼妆呢，就不要用眼线笔去画，用那个眼影，就是对，改眼线，就用眼影去画。我是用眼影画的，然后那眼线描了一下，就没有画外眼线。没有没有，就是跟你说一下，因为我也是慢慢在学。真的假的？你确定每个都是这个吗？你快来帮我确认一下，你得了几个奖？看，不给我看看呢？看你得了什么奖？快给我发一下！虽然人在外面，但是虽然很辛苦在外面，但是虽然没有办法去感受那个快乐，但是我还是很挺开心的。救命啊！救命啊！不行不行！我要问清楚，可能不一样，每个都。难怪他跟我说我杀疯了，还好吧，还好吧，就是那个。就是看看，好着急啊。而且哎，主要是。他们是怎么就是发这个奖状，是当着大家的面发，还是私下当着大家的面发，还是怎么发呀？后台，我在后台发的。哦，当然带哦，你们怎么啥都知道？啊。你帮我看一下嘛，快点帮我看一下，拜托拜托拜托托！我现在非常的需要，就是想要知道它到底是多少，你懂不懂？因为我真的很累，最近你知道吗？我很累，但是我需要用这个来，就是来调节一下我的心情和情绪。对，我今天晚上可以睡个好觉。还可以，还可以，行吧。这确实控制不住的。我就喜欢说语音，对，这是我最大的动力。今天晚上主要是我语音字，我很喜欢说话，主要是你看我最近都是语音聊天就翻的比较多。有七个奖状，有七个奖状，七个七个七个。就是说最多的就是七个哦，就是大家哦，好厉害，不错不错，蛮厉害的，可以可以，挺好的。我也不知道我去年拿了多少个奖，但是我只知道，爸妈，我只知道我今年拿了多少，我每次都没算。就是你懂这种有奖状的感觉吧，就是很快乐。对对对，就是很快乐。哎，还不回我。
我知道他跟我说总共可能是多少，好吧，那总共就是算一下啊。其实我知道了，不用告诉我，其实我大概都知道每个，我只要知道总共多少就知道了。那我知道了。哇，什么时候发工资啊？他们没说。就是说我好像回不去了，然后就可以说吗？就不知道什么时候发工资。不知道，就想知道什么时候发工资。谢谢那个栗子，是栗子，栗子的权杖。嗯，谢谢。提现什么时候提？我要在手机提。好，好，知道，知道了。知道了，知道了，知道了。今天，这明天提也行吧。哦，待会儿给你们指完再提，好不好？好。好的，好的，好的。呜呜呜呜，哒哒哒哒哒。嗯嗯嗯哼哼哼，嗯哼哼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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哼。好。很快了，明天体能训练也能。也能快乐一下了，快乐就是努力，耶、yeah, ！这就是努力的，这就是努力的带来的结果，对，对，所以明天再努力一下也没有关系。嘿嘿，因为每个人快乐是不一样的，我的快乐就是，也不单单只是这样子了啊、哦，当然不是。怎么能这么肤浅呢？是不是？反正这里都是要用到的。谢谢 K 新观测的皇冠，谢谢。毕竟过年了，毕竟我最近哎，最近就这在外面打拼，就是有点辛苦，就很多时候就挺辛苦的，很累，是真的。嗯。谢谢 Olivia Stream 的皇冠，谢谢谢谢。嗯，住的很舒服呀，住的我们就是我这儿住的很舒服。嗯，没有开瘦脸，你们每次说我。我今天开了八，哎，怎么看不出来？我真开瘦嘞，我每天都要开一下，看看你们有没有说我瘦。一说我瘦，我就给你们告诉你们实话，真的开了。真的瘦，关了看看。你们不是说上次不是也是关了吗？我现在把它关了。好了，我已经关了。有点远了哈，有，就是关了有远了一点。你们就不要说我瘦了，你就是正常看就行了嘛。哎，算了，还是瘦一下吧，好不好？好不好？瘦一下。那你就说我刚才脸太尖了，我刚才脸一点都不尖。一下脸就胖，过分，自己看起来会觉得胖。好圆哦，圆圆的多可爱，不可爱，哪儿可爱了？圆圆的，嗯，对，圆圆的才不可爱。我今天问他们，我说。问那个姐姐，姐姐你觉得我脸上有肉吗？就是她说这儿有肉，就是我脸颊
哦，我说好吧，我也觉得。是有肉，我不要胶原蛋白。真的不好，你们每次都说我是包子的时候，我就很难过，我就觉得我好胖，气死我。你看吧，你们说我可爱，你们知道吧，你们说我可爱。我不太想可爱，你们说我可爱，我真的我只有可爱吗？你说我面条，别把我给笑死了。今天啊，你知道为什么戴这个帽子？因为我没洗头，主要是我戴那个鸭舌帽，我又太压，就看不到我的脸，然后就算了，我就找一个，我好像之前买了一个帽子，就是这个帽子，然后就戴上，对，就是戴了一个，就是把这个戴上，嗯，我不是好喜欢这个屁股，真的随便买的，我就在网上随便买的，我怎么那么多屁股？确实很多屁。就两顶而已，没有很多，一顶这个一顶那个，嗯，就不是很多，其实也还好。嗯，哒哒哒哒哒哒。没有感冒，就还好。冷吗？不冷啊。嗯，不冷，还好。后面很多零食，就是一些面包。还有两天就快收工了吧，其实我也不知道，哎，之后的安排我也不知道。准备在这里买一口锅了，对，可能不是人家不想回去呢，嘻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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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
你知道吗？我今天就是，就是突然一下，就是正好你们说我得奖了，我就点开了直播看，我就看到了大家在唱《好想就是回家》，你知道吧？那是我正好在回来的路上，就是在回酒店的路上，我刚还在训练完，然后就，然后我差点，然后我就差点想哭，对。就是我没有，就是没有过，就是没有过不能回家的时候，特别是在过年的时候。对。就感觉就是。不可能，因为我爸爸妈妈要那个要回去，主要是他们回去就是为了陪家里的老人，还有外婆奶奶什么的。就是我也是，我去年，对，我也是，我也想回去。我只是觉得在这里好像，我主要是觉得在这里我不知道能干些什么，自己可能也不会有人，然后我也没有锅，我又不能自己煮吃的。我要是住中心，要是住自己的房间，我还有锅，我还有冰箱，我这里连冰箱都没有。点外卖啊，那肯定就是也不知道人家自己放假没有，人家也得回家吗？肯定不回中心了，只在这里住，因为这里就已经就方便很多。中心就是我又不知道中心谁不回去。我也不知道。哪有天天吃外卖？我就是想一起，对吧？我要是水水他也要回去，我今天见到水水了，他说他要回去。对，我要是回不去的话，我就每天给你们直播。每天都开一个直播。我还第一次这样呢，我真是第一次这样。那也不用24小时播，那我24小时播，那岂不是？我再先去买个锅。你知道，就是因为我说我回不去嘛，然后，菲菲他说你买口锅，我给你寄点香肠过来。他说你太惨了，我说，
我说这里香肠，我说这里能放锅的，我都没有锅，主要是我买啥子锅，而且这里没有抽油烟机，那个抽油烟机又抽不出去，就是没有抽油烟机，它就会都在房间。唉，对，就是没有冰箱，而且放不了。冰箱的话，就是酒店他们是有的，但不在每个房间，还有那边。就我考虑太多了，主要是。对啊，就是不方便。嗯，这是我很那个的一件事情。中心啊，那住在中心还不如住在酒店呢，我觉得酒店更舒服，而且我不用收拾房间，我觉得酒店很舒服，主要是这个酒店真的住得很舒服，一觉可以睡到，比如说是真的可以睡得很好。我就想在这儿住，中心太远了，中心从中心过来都要一个多小时，太远了，很不方便。主要就是不能做饭，不能做我自己想吃的东西。住几天？住个？你说什么时候住个几天？妹妹，不行，酒店不能放猫猫，主要是，不然就把妹妹空运过来，让她陪我。啊，那样不是认真的。有东西，刚才什么东西啊？什么东西啊？怎么可能有东西？不可能有东西，对吧？不会有东西的。就是嘛，没得，不要乱说话。就电视啊，就电视机在后面啊，就电视在后面。你们是不是都要回家？你们呢？在家了，好羡慕，我也想回家吃饭。我就是很简单，就想回个家。因为我今天我的堂姐她又来找我，她说你今天不回来，我说对，我说我今天不回来了。不然我堂姐过来陪我。算了，她才不来呢，那时候来一下多难。我堂姐可好玩了，对，我给她包吃包住，她自己买机票过来，来回机票她就是她来了机票她我包，她回去的机票她自己给，对，然后自己又包吃又包住，还。陪睡陪玩就是说来吧笑死了多么划算，对吧？
条件非常好，但是算了，他肯定不会来的，他才不会来呢。主要是你想想，很少有人说过年不回去的，对吧？嗯，就麻烦。上海没有亲戚吧？我没有。对，表妹就哎，在上海，你知道我最多的是什么？粉丝，笑死了。主要是我要是不认识别人，我也不会去约别人，你知道吧？我跟别人不熟，我约别人很奇怪，我觉得。是社牛也不是你社牛也不是你不认识的，哎，你要不要一起出去吃饭？你有病，人家会觉得你这个人很恐怖，这不就是这个就很有问题。这个不是社牛，我觉得这个是不叫的社牛。我才不要，我要就是别人先主动。谢谢董滴答的皇冠，谢谢，谢谢阿里嘎多，谢谢。OK， 发个朋友圈问问，有谁过年不回家吗？上海坐标，上海。Yeah. 笑死。麻烦，好，现在就发，马上。我先发，有谁过年不回家？是不是？我先发，等一下。等一下，哎，直接发文字，有人过年不，哎呦，快没电了，不。不回家，家的吗？然后，坐标上海，然后呢？哎，打错字了，好尴尬。坐标。然后呢？有病啊！配个自拍，我不要。一起过年啊！
起过年，一起过年。耶耶耶！等一下，耶耶耶！然后呢？耶耶耶！还有呢？好惨啊！有一天我沦落到这种地步了，真的。我要提醒，这一条我要设置一下权限。那个，看看。先屏蔽一下家人，不是？哎，很好，不错。OK。肯定没有，哪有那么快啊？我们再值个几分钟吧。再值一会儿就会关了。就没人回，没这么快，人家现在。我真的没瘦，我真的没瘦。你们每次都这么说，我从你们的嘴巴里面没有听到一句真话。我现在就是不问你们了，我要自己知道。好，我下颚线本来就很完美，我下颚线就是我一直以来就是非常非常骄傲的一件事情。就是他本来就一直都是长这样的，好吗？就是啊，一直引以为傲的脸型。你是被我的脸型吸引住，你喜欢我的脸型是吧？那就挺好的，挺好的，不错。是的。我觉得我得准备休息了，明天早上还得早起，我觉得我今天晚上还得洗个头，主要是这样，洗个头，洗个脸什么的，洗个妆，那我就得去关了，去，晚安，今天很开心，你们早点睡觉，晚安，拜拜，好。加油加油，那就今天先这样，我们之后再聊吧，拜拜。好，你们也是，早点睡觉哈，那我关了，拜拜。